免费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你要让我查一天，我就收你钱了。要不就是上去就3分钟的事儿。这车本来是周5放这儿，周1提车，准备搁这个3、4天的。谁知道来了3分钟啊，给搞定了。车主在4店也查了2次，啊，一直也没查出来这种小车。其实小车有的时候还是比较难查的。你好，什么问题？那个前舱有异响，就是它只要是刹车，就是停在那儿等灯的时候，就有那种哒哒哒的声，声音大吗？时大时小，每天都会有，就是我只要是路上等灯什么就会有，或者就是慢慢刹车的时候。你现在看见有没有？现在是没有。你刚才来的时候有时候也没有吧？对，有吗？有。哒哒哒响是吧？哦。现在你要开着，它会出来这个响声吗？我刚来的时候还挂地上。你挂档，对你正常试，你把响声先试出来，我听一下，有没有？有了你就说啊。就这个哈？对，就这个。行，我来吧。这个事儿。对。检查过吗？这个问题？去4S店看过，当时也没查出来。毛病不大，不好找。好了，松油，再来，松油，灭了。师傅，再打着，再来。松一点儿，响不响？响不响？响不响？来吧，这儿呢。来，倒一点儿，老郑。来，磕着了还是吗？所以它老贴着是这意思吗？对，它现在贴着了吧？它应该在这个位置呢。啊？这服了。好了吧？不响了吧？还响不响了？不响了吧？灭了吧？就那根护管的事儿。要不我说问题不大，你把车搁这儿，我说问题不大。它其实倒是没多大影响，就是听着烦。对，一会儿咱再出去再试2圈就行了。4S店也是找半天，路上试又没试出来。不，这个你看它怎么试，主要是找到它响的工作频率。对，你这个工作频率，它挂上档稍微带一点油，它就开始响了。你再上下边找，它不就好找了吗？它就带一点点。对啊，它不就好找了吗？你停下来的时候，对你要是一直在路上试，那你肯定捕捉不到它这个响声啊。对，为什么我就一直去听那个位置呢？哎，它就在那个位置上了。真不好找。不好找，有的响声我告诉你啊，在这我告诉你了，我说应该快，你等会儿。有的响声你往这一搁，我去，我最长的没什么，查1个多月。查1个多月。1个多月。这种故障它不属于什么呢？这种它属于是纯人为故障。对，可能谁碰着了，我对，走试车。肯定没了，肯定没了，就没位置，就那位置是吧 ？OK。这个费劲。其实没多大事儿，其实小毛病，对，很小的故障。但是你要是这是找到了，要不找不到的话，找一贴不也是它吗？把这个车东西收一下吧，完事了，好了。免费。没事，你要让我查一天，我就收你钱了。要不就是上去就3分钟的事儿。查的到位。是，因为老查，天天听这种声，就知道大概什么东西出来的声音，到底是铁啊铝啊，大概知道哪儿出来的声音。行了，没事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大哥给修好了。这么快啊？感谢您啊。没事，客气了。没事，这准备2天了，结果2分钟。走吧，慢点啊，哎。